我们来看一下这台车，这个车友的话反映是走烂路的时候啊，主驾驶、副驾驶车门边上异响了，然后大概说是这边个位置吧，因为这个车隔音做的比较好，然后特别是走那个烂路的时候，它里面就会发出那个叽叽叽叽叽的响啊。然后我们等会儿去试一下了，这个什么原因呢？大概的原因就是它这个胶条啊，因为出厂的时候这个胶条上面有一层蜡，由于长时间的洗车啊，加这个冬天嘛、秋天比较干燥，所以上面的那一层那个蜡呀，可能已经洗掉了，可能会产生的噪音。我们现在去试一下了。其实这个问题的话也不算是问题，再重新上一点点蜡，这个问题就可以解决了。我们现在去试一下，再看看。然后他早上来的时候还有啊，然后现在试车的话是没有声音，估计太阳出来了。上次打的那个蜡呀，可能有一点融化，也融进去了，响声就没有。这个声音大概的方位就是闭住耳朵旁边，听得很明显。特别是急加油门或者急踩刹车，或者就是这种比较烂的路面呢，扭曲的时候，它就产生一个嘎吱嘎吱的响。如果说你们车子也有这种现象的话，也是可以在这个部位上一点点蜡的。等会儿我们回去看看怎么处理。现在试的话也没有声音了，然后也是正常的。然后现在还是准备给它打点这个固体的这个润滑的，类似于油脂的一个东西吧，但是它这橡胶不会产生腐蚀性的。然后就涂在这个位置，就涂在这个后门的这个胶条这里啊，就涂这里。这个涂的话你要给它涂准准的，不然感觉看起来蛮丑。然后反面也要涂啊，反面把这个胶条也要涂一下子，就让它形成一种蜡吧，一种油蜡，更光滑，它就不会产生这个嘎吱嘎吱的响。两面都是用同样的方法去抹一下，这就可以了。这抹完上面就形成了一层保护的蜡呀。如果说你们车子也有这种声音的话，特别是秋天了，现在天气比较干燥，然后再加上这个瑞虎9这个车型呢，它隔音比较好，非常好，基本上坐在车内没有任何声音了。所以说有一点点风吹草动，它就都能听到啊。就这样多抹一抹，把它抹融化，让它吸收进去了就可以了。然后里面也是同样的，给它掀开抹一抹，这就可以了。尽量多抹一下，让这个白的渗进去，基本上就不会有响声了。你们如果说有的话，也可以按照我这个方式去搞一下就行了。这个不是问题啊，就是胶条干了，有一点点干了，导致了一个声音吧，嘎吱嘎吱的声音，可以了。那边也用同样的方式去搞一搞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两边都是搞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搞好之后，上面就有亮了的，有亮了，形成了一层保护膜啊，它这个声音就没有了。所以说你们如果是也有这个声音的话，也可以按照我这个方式去搞一下了，搞一搞就行了，两边都搞好了。然后你们如果说想搞的话，也可以按照我这个方式搞，然后也可以点个关注，点个赞了，收藏一下，以后备用啊。